各位高价值男人好，我们今天要来讨论的主题是要如何维持一个正面的状态，排除负面能量，吸引女人。我相信各位都可以认同，大家都喜欢正面的人，特别是正面的男人，他有办法在夜对话当中提供一些正面的情绪，同时呢，他也不会这么的严肃。现代有非常非常多的书在教你要如何维持正面能量，要如何变得更正面，变成一个正面的人。不过我愿意打赌，如果你现在在看这影片的话，你的正面都是伪装，在你身心底里其实是一个很负面的人。哇哦，詹大卫是怎么知道呢？因为詹大卫以前就是这样的人。叮叮叮，在我22岁的时候，我开餐厅嘛，我问我副店长，那时候副店长是一个女生，我就问她说。欸，你觉得我是不是一个正面的人？我的副店长回我说，我觉得你表面上很正面，可是 你身心底里其实是一个很负面的人。欸，我有点惊讶，我真的有点惊讶，哇，他真的看穿了我的这一切伪装。接下来一个礼拜我做了一点点自我检讨，我可能真的自我意识到我确实是这样子的人。接下来这几年呢，我一直在寻找答案，要如何把自己维持在一个最好的身心灵状态，到底要怎么做啊？人人都想要成为一正面的，排除这些负面能量。然而书再怎么读都没有用，所以大卫哥在这一集要给你几种方式，让你成为一个真正拥有正面能量的男人，而不是只是伪装。好，首先第一点，如果你想要成为一个有正面能量的男人的话，你必须要成为一个有权威的男人。我常常在重复这里面，一个没有 power 的男人，没有办法控制自己命运的男人，他是无法真正拥有正面能量的。原因是因为世界所发生所有的事情，感觉都是发生在你身上，而不是你去让好的事情发生在你身上。所以怎么说呢？就是一个前因后果的问题。你要成为那个前因，还是你要成为那个后果？可以好好想一下。可很多人觉得他是那个后果，这是我们所谓的受害者心态，一点都没有错。太多的男人用这种受害者的心态过他的生活，那难怪你会忧郁，难怪你会有社交焦虑，难怪你会很愤怒，因为你觉得这些不好事情都是在发生在你身上啊。那另外一方面是你不需要负责嘛，对不对？当你用这样子的想法去看待事情的时候，你就完完全全不需要去负责任了，因为你觉得是这个世界给你的牌不够好，不够优质，是因为这世界让这些事情发生在你身上，甚至。因为我是基督徒，我曾经还怎么样？我还曾经他妈还骂过神，真的，我狠狠的把神骂一顿。怎么会有人这么夸张？因为我一直在想说，你怎么可以让这些不好的事情发生在我身上？你怎么不让我成功？为什么我运气这么不好？那我相信这些问题你都有想过，可能你没有像我这么夸张骂过神啦，可是你总是过得很闷，因为你深信你觉得。我好像没有办法控制我的命运，而且我都不知道怎么去解决它。首先第一点，大卫哥是活出什么样的原则呢？一个最基本的原则，那就是 action or shut the fuck up。 这概念是什么呢？这概念是什么呢？就是不是执行，不然就闭嘴，而且不是只是闭嘴而是他妈的闭嘴。话语是有能力的，当你用负面的方式不停的在形容你的人生，当负面的事情发生的时候，你不停的抱怨他的时候，你用负面的言语去解释他，原本没有负面能量哦，问题的本身是不会带来负面的能量的。你知道什么时候那负面能量会开始产生吗？就是你开始在抱怨的那一刻。真的，我要怎么证明这件事情？就是我还记得在几年前我在开社群行销公司的时候，我们有一个150万的案子，摊了很久，好几个月的时间。我们已经投资资源，甚至为他们做了许多事情了。然而，在到一个时间点的时候，他们的行销经理呢告诉我说，他们 CEO 要换人了，所以因此这个案子没有办法包给我们做。这件事情对于大部分人来说会有相当大的打击，因为150万其实不是一个小数字，对，很糟糕。我也完完全全理解。然而。如果我用一个负面的态度不停的去抱怨靠背这件事情的话，我只是让这件事情变得越来越糟而已。那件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下定决心不要让它去影响我的身心灵状态。永远记得，不好的事情即使发生在你身上，你随时随刻可以把危机化为转机，毕竟你是一个高价值男人。
随时随刻准备讲一个反败为胜的故事。就如同我常常讲的，一个值得被说的反败为胜故事，一定是刚开始你落后了很多分，事情刚开始是真的很糟糕，然而你是一个高价值男人，当你把一个原本很糟糕的事情透过你的执行策略让它变成为你效力的时候，这时候我们就有一个精彩的反败为胜的故事可说了。以这个故事来说，我们舍去掉了这个150万的案子，可是我们后面我们接到一个更大的案子，而且不需要花我们这么多的时间。所以这件事情是不是一件好事呢？绝对是一件好事。当然在当下不是，我也不是要你装正面能量说，哦，好棒哦，我舍去了这150万。智障哦。是白目嘛，绝对不是这样。我要你是冷静下来，不用去抱怨现况。那即使你要抱怨，你也只是抱怨一分钟、十分钟，不要让它维持超过一天的时间。秘诀就在这边。如果你可以把你抱怨的时间缩得越短越好，你可以把你身心灵状态低沉的时间缩得越短越好。如果你有办法做到这件事情的话，你就会发现自己开始变得越来越正面，就不会有一堆负面的情绪不停在环绕在你的人生当中。所以，我希望各位活出这个原则，那就是不是 action 执行，不然就是 shut the fuck up， 他妈闭嘴。抱怨没有办法解决任何问题，我宁愿你花多一点点时间去想说，对，这个屁事发生了，可是我到底要怎么去解决它？你知道人有多么夸张吗？人夸张到即使好的事情发生在你身上，你的大脑都会创出各种不同的问题让你去担忧，让你去担心，让你变得超级无敌的焦虑了。真的，你大脑只有一个功能，那就是找出问题，那就是它的功能。从1000年前、10000年前，你有生存方面的问题，对不对？可现在的你，说实在的，真的有生存方面的问题吗？你真的不知道你下一餐从哪里来吗？你难道没有乌云在你的头上，可以让你可以躲风躲雨吗？有吗？你没有放这些生存方面的问题，可是你的大脑就会创造各种不同的问题。所以人有多夸张？即使好事情发生在你身上的时候，你还在等接下来5分钟，反正接下来10分钟，接下来一天会不会有不好的事情发生在你身上？我有一个消息，各位，就是会，不好的事情绝对不会发生在你身上，真的会。这不是诅咒，你必须要接受它，并且面对它。这来到我们第二点，就是完完全全的活在当下。什么叫做完完全全活在当下？就是你享受当下的氛围，享受这个解决问题的这个过程。你专注在这个解决问题的过程，而不是不停地担心说，那五分钟后、十分钟后、20分钟后、一天后、一个礼拜后、一个月后、一年后，还有一些人担心10年后会发生什么事情。哇，天哪！我们可以预测有可能会发生什么问题，然后并且现在做一个安全措施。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在做安全措施的这个过程，其实是我有在实际在执行某些事物，而不是只是在我的大脑里面不停的在一边空转。这个有相当大的差别。你们大部分的人没有办法活在当下的原因，是因为你们很喜欢坐在那边一直想、一直想、一直想。就如同连胜文一直玩、一直玩、一直玩，哦，当你让你的大脑一直想、一直想、一直想的时候，你会进入一个 paralysis 的状态，没有办法行动，而这恶性循环只会造成许多的恐惧、愤怒，让你变得好担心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哦。你就进入一个类似这样子的状态，而这样子的你一点吸引力都没有。你觉得女人会喜欢这种男人吗？你觉得其他男人会想要跟随这样子的领导者吗？即使你想要伪装得很正面，可是你的担忧、你的愤怒会在对话的过程当中不知觉的显露出来。所以大卫哥在这边告诉你说，专注，完完全全专注在当下的问题就好。那这有几个层面。首先呢，你要深心底底的相信一件事情，那就是你是够的。什么叫你是够的 ？You are enough， 就是5分钟、10分钟、15分钟、20分钟、一天、一个月、一年后所发生的事情，你
相信大卫哥，你绝对有足够的办法可以解决它，你绝对有足够的能力可以解决它。哎，想想你的人生，我相信许多人经历了许多的屁事，许多糟糕的事情。我相信大卫哥也是，可是我们还活在这边，我们人还在这边，表示你还是度过了。那只是这度过的过程是痛苦的度过，还是有决心控制自己命运的度过而已？还是我开开心心，非常喜乐，完完全全专注在你当下的所面临的问题，然后并且想办法去解决它，直接执行那个解决方案。你心里一定要知道，五分钟后、十分钟之后发生的问题，你绝对有办法去解决，你绝对有足够的能力可以解决，所以不要担心。另外一个活在当下的层面是这样，就是不让上一段对话影响你下一段对话，不让上一段事情发生你下一段事情。这什么意思呢？我们很多时候，我们会让上一段对话，例如不如我们预期，或者没有得到我们预期想要的结果，因此去影响到我们下一段对话。所以如果上一段对话很正面的话，我们就可以带着那个正面能量进入下一段对话，我们就有办法很正面的与对方对谈。可是如果不照我们的意识走的时候，或者有一件屁事发生在我们身上的时候，我们会把带着那个负面能量进入下一段对话。那你看这件事情有多可怕？只要有一件负面的事情，就可以引导你接下来这一天的十段对话都会造成负面的结果。那你过去，你头脑里面可能会去想说，为什么这些负面的事情会不停的在发生在我身上？那难怪我会有这些负面能量嘛？你就是怪社会，你就是用一个受害者的心态，然后去看待所有的事情，甚至看待命运。你觉得我的命就是这样？只要我活在这个世界上的话，就是会有这些屁事发生在我身上，没有错，确实。可是你有没有想过说，这十件屁事，这十件负面的事情，确实搞不好有两三件是因为你运气真的很差而所造成的结果。然而在这十件里面，可能有7到8件是因为你带着上一段对话所产生的负面能量，你带着进入下一段对话，你进入下一段会议，所以因此造成一连串的负面结果。这就是所谓的为你自己的人生负一点点责任，就从这边开始。我们所谓的活在当下，就是上一段对话不影响我下一段对话。你随时随刻你都专注在当下的对话，当下所在做的事情，当下在处理的事情，当下的会议。相信我，你的人生会开始变得完完全全不一样，因为 input 跟 output 是完完全全有关的。所谓活在当下，就是给你的 100% 的专注力在当下。如果你只给 70%， 有 30% 是在担心未来所发生的事情的话，那你有可能所产生出的结果就是 70%。 那有些人不是，他只有 20% 的专注力是专注在当下，另外 40% 是在后悔5分钟前所发生的事情，另外 40% 是在担心5分钟后所发生的事情。那也难怪5分钟后你真的就如同你预期的那样，屁事真正发生了。可是不是因为你很衰，是因为你在当下的你只给 20% 的专注力在当下所在处理的事情，当下的会议以及当下的对话。为什么大卫哥在这边讲的非常重要？我理解大家都想喜欢套路，然而夜男人所产生出的能量的专注力，对话的身心灵状态是相当重要的，跟你的影响力完完全全有关。你不活在当下，只有表示一件事情，你不是在后悔过去，不然你就是担心未来。可是后悔跟担心都是负面的情绪，都会造成负面的能量。只有你完完全全活在当下，享受在当下，在当下完完全全去执行你现在这个 moment 这一刻应该要处理的事情的时候，你才会真正感受到那份喜乐。现在你就够了，现在你就足了，就是这样。另外一个活在当下的点，就是现在的你什么都不缺乏。我不喜欢去做任何的比较，无论是有人比我过得还要好，或是有人比我还要差。我知道很多人在教正面能量的人都会跟你讲说，拿你自己去跟比你更差的人比。非洲的小朋友他连水都没有办法喝，你他妈的在抱怨什么？我看这有种
自责的效果，也会产生负面的能量。如果你跟比你不好的人做比较，那你会不会跟比你好的人做比较呢？会，你肯定会，因为比较是一种习惯。你跟你比你不好的人做比较，你可怜他，你到最后，你到最后你就会可怜你自己。因为永远有人比你好好，永远有人比你好好有钱，比较比不完。比较也会造成许多的负面情绪，所以我不要你去跟他们做比较。我要你认清你的东西，就是现在你过在这个世界上，现在这一刻 ，it's enough， 已经够了，已经很满足了。你下一餐你不用担心会从哪里来，你回家的时候有床可以睡，你没有这些生存方面的问题。这样子其实就已经够了。好笑的是，当你有这些生存方面的问题的时候，我告诉你，你一点都不会犹豫，你会完完全活在当下。因为当你他妈连下一餐都不知道从哪里来，你都不知道回家，你根本连家都没有办法回的时候，我看你他妈哪来的忧郁症？因为你他妈连生存都有问题了，你会这么忧郁的原因只有一个原因，那就是你他妈过得太爽了。你过得太爽了，就是因为你没有这些生存方面的问题。你不相信我，你试试看，你就试着台客剧场的方式当一个游民一个礼拜，看看你当下你他妈有没有时间可以犹豫，你连下一餐你都不知道从哪里来的，搞不好你那时候会过很开心。真的，你的人生相当的富足的时候，你的大脑会去找各种不同的问题去担忧。这是为什么？你赚再多钱都没有用，你的社会地位爬再高都没有用，你买再好的车都没有用，你交再漂亮的女人都没有用，你都还需要更多、更刺激的、更正的、更多钱。正是这原因，因为你觉得怎么样都不够，所以现在这一刻，我要你认，现在就够了。所谓现在就够，不是叫你不要去设定，就如同之前的影片所说的13跟5年的目标，并不是这个意思，并不是这意思。那些目标还是要设定，可是现在这一刻，这个 moment 就够了。现在这个 moment， 好好的呼吸，享受周边的声音，还有周边的事物，好好享受这一刻，不要一直担心五分钟后会发生的事情，五分钟后发生的屁事。你有足够的能力，一定有办法解决它。你不需要担心五分钟后发生的事情。现在这个 moment， 一切都很美好，就够了，就已经足了。那或许你现在在你发生了一件很严重的屁事，然后你没有办法想，你就是觉得人生过得很悲惨。即使是这样，我还是要跟你讲说，你现在还活着 ，You're still fucking alive。最糟糕、最糟糕的状况就是我们人过世。那我们到天堂吧。最糟糕的状况就是这样啊。可是现在没有这方面的问题嘛，没有生存方面的问题啊。你有足够的选择，你要选择哪一种情绪去面对你人生当中所有方面的问题。大卫哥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如果你觉得我一年后，如果我赚了那笔钱之后，如果我一年后我赚了我第一个100万之后，我第一个1000万之后，我就一定会开心的话，大卫哥可以给你保证，这绝对不是答案。因为我自己有经历过，我赚了我第一个100万的时候，我觉得还是不够，我还在想说，那我要200万，我200万我就一定会快乐，不够500万我就一定快乐，就500万赚到了，结果呢，还是一样啊，因为我没有完完全全享受那个当下，我没有庆祝那个当下，我没有享受那个过程，这件事情不容易，然后到如今我都还在 battle， 我都还在做学习的动作，就如同现在。我们接下来还有几支影片要拍，可是我必须要完完全全专注在这一支影片上。我不能一直去担心说，那下一支影片有可能会遇到什么样的问题。我应该要做的是享受在这一支影片的过程，而不是一直在边担心说，那下一支影片，如果我忘记我的 talking point， 那3点法则啊，吧吧吧吧吧。当你有办法把 100% 的专注力提供给当下这个 moment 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人生变得完全不一样。专注在自己的呼吸，专注在旁边所发出的声音，比如现在有什么声音，除了 Rex 呼吸的声音之外，哇，越来越怪了，越来越怪啊、哦！还有车的声音，还有这个椅子的声音，我喜欢专注在这些声音上面，让我慢慢完完全全回到当下，享受在当下的过程。只有这样，你才会觉得人生过得其实是快乐，因为
现在这个 moment 就已经够了，就已经足够了，足够让你快乐了。那之后你赚了100万，那之后你赚了200万的时候，哇，那只是一个 bonus 而已，而不是你快乐的来源。所以我们这一集我们就到这边。如果你喜欢这一集影片的话，请帮我按个赞，并且留言。我是 GX， 我是高价值男人，我活在当下。我是 GX， 我是高价值男人，我活在当下。好了，我们就这样，下次见啦。拜拜。如果你想要成为一位有魅力的高价值男人，欢迎你参加我们举办的 GX 高价值男人实体讲座。我们讨论各种男人有兴趣的议题，聊天技巧、网聊技巧、舞台魅力、谈判技巧等等。现场的气氛肯定超越你的想象。有兴趣的 GX 们，点以上或以下的连结报名就行了。很期待当场看到你。